启示录第七章。然后我看见另一位天使从日出之处上来，拿着永活的父神的印，向那四位得了权柄要伤害大地和海洋的天使高声喊道：不要伤害大地、海洋或树木，要等我们先在父神众仆人的额头上盖印。我看见受印的人人数是144,000，天使在父神的众仆人的额头上盖印，盖了印的众仆人呢，将在灾难中被天使护佑。这144,000人也是主基督再来起初要拣选的人。之后我观看，我看见不可胜数的一大群人，他们来自所有的国家、部落、人民和语言群体，都站在宝座和羔羊面前，身穿白袍，手里拿着棕树枝。其中一位长老对我说：这些人是从大患难中出来的，他们用羔羊的血把自己的衣袍洗得洁白。那些洗净自己衣服的是有福的，可以到生命树那里，也可以进到新耶路撒冷城。因此他们就得以在父神的宝座前日夜在他的圣所里侍奉他。坐宝座的那一位要支起帐幕伏庇他们，他们将不再饥饿，也不再干渴，炎炎烈日也绝不会伤害他们，因为他们在宝座中央的羊羔羊将牧养他们，带领他们到生命水之泉。父神也将抹去他们的一切眼泪。生命水之泉是源源不断的智慧之泉，智慧之泉滋养生命，可以最终获得永生。马可福音13章他要差遣天使把他的选民从四方、从地极直到天边都召集了来。启示录14章，我又观看，我看见羔羊站在锡安山上，跟他在一起的还有144,000人，他们的额头上都写着他的名和他父的名。我听见有声音从天上传来，有如滔滔巨浪的轰鸣，又如轰轰的响雷。我所听见的声音又像琴乐队大合奏。他们在宝座前，在四个活物和众长老面前唱新歌，除了从地上买赎来的那144,000人以外，没有人能学这首歌。这些人都是同声，没有沾染异性，无论羔羊到哪里去，这些人都跟着他。这些人是从四人当中买赎来的，作为第一批献给父神和羔羊的礼物。在他们口里找不到谎言，他们是没有瑕疵的。这紧跟主基督的144,000人是作为第一批献给神和羔羊的礼物，他们就是那些为主基督做见证、传福音、被迫害致死的人。神把他们和主基督一同带来，他们是最先复活的人，也是得了重生的人。主基督差遣使者用号筒的大声将他的选民从四方、从天这边到天那边都召集了来。他们唱的新歌是赞颂主基督再来的歌。没有满怀喜悦的信心是学不会这首歌的。
所以呢，除了他们啊会唱以外，其他人学不会。